咳嗽食疗和偏方。以下是常见的咳嗽食疗和偏方，仅供参考。梨汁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咳嗽。将新鲜梨洗净削皮，去掉核，榨出汁，加入适量蜂蜜，搅拌均匀，每天饭前饭后各饮用1杯。2. 雪梨膏。雪梨膏同样具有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将雪梨洗净去皮，去核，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冰糖，隔水炖煮约2个小时，至梨子变成透明色，即可将其取出，晾凉后装入瓶中。每天饭前饭后各食用1勺。3. 杏仁膏。杏仁膏可以润肺止咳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。将杏仁洗净泡软，去皮磨成细末，加入适量蜂蜜调匀即可。每日饭前饭后各食用1勺。4. 沙参粥。沙参粥具有滋润肺燥、止咳化痰的作用，适合于咳嗽干燥、喉咙干痒的人群。将沙参泡发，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水，煮成粥状，加入少许白糖调味即可。每日食用1到2次。5. 蜜枣茶。蜜枣茶可以清热润肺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。将蜜枣洗净，去核，放入开水中煮沸后，再用小火煮20分钟，加入适量蜂蜜调味即可。每日饭前饭后各饮用1杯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以上食材偏方仅供参考。如果咳嗽症状较为严重或者持续时间较长，建议及时就医。同时，在食用偏方时，也需要根据自身情况适量食用，不可过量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咳嗽食疗和偏方。1. 梨汁蜜糖。将新鲜梨切成薄片，蒸熟后加入蜂蜜，用搅拌器搅拌成汁，饮用即可。梨有清热润肺的作用，蜂蜜可以润喉止咳。2. 雪梨炖橘子。将雪梨和橘子切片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加入冰糖炖煮。雪梨和橘子都是清热润肺的食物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。3. 葱姜茶。将生姜和葱切成小块，加入水中煮开，然后加入适量的红糖。生姜和葱都具有温阳解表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寒咳。4. 百合银耳汤。将百合、银耳和冰糖加入适量的水中煮熟即可。百合和银耳都有润肺止咳的作用。5. 柿饼蜜汁。将柿子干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加入适量的水，搅拌均匀。柿子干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蜂蜜可以润喉。6. 蒸梨。将新鲜梨切成薄片，蒸熟后加入适量的蜂蜜，饮用即可。梨有清热润肺的作用，蜂蜜可以润喉止咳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以上食疗和偏方不能替代医生的治疗。如果咳嗽症状严重或持续时间长，建议及时就医。7. 柠檬蜂蜜水。将柠檬切片，加入蜂蜜和温水，搅拌均匀后饮用。柠檬中富含维生素 C 和抗氧化物质，可以提高免疫力。蜂蜜有润喉止咳的作用。8. 芝麻蜜糖糊。将黑芝麻磨成细末，加入适量的蜂蜜和糯米粉，加水煮熟。黑芝麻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蜂蜜可以润喉。9. 珍珠糖莲子汤。将珍珠、糯米和莲子一起煮成汤，加入适量的冰糖调味。珍珠和糯米都有滋阴润肺的作用，莲子则有清热止咳的功效。10. 香蕉蜂蜜汁。将香蕉切成薄片，加入蜂蜜和适量的水，搅拌均匀后饮用。香蕉中含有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可以增强免疫力。蜂蜜有润喉止咳的作用。11. 荸荠汁。将荸荠切成薄片，加入适量的水打成汁，加入适量的蜂蜜调味。荸荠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12. 蜜枇杷膏。将新鲜的枇杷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的冰糖和蜂蜜，用小火慢慢熬制成膏状。枇杷有润肺化痰、止咳平喘的作用，蜂蜜可以润喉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咳嗽的原因不同，食疗和偏方的效果也会有所不同，因此应根据个人病情选择合适的方法。同时，如果咳嗽症状严重或持续时间长，建议及时就医。1. 雪梨膏。将新鲜雪梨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煮至雪梨软化，捣碎成泥状，取汁加糖煮至浓稠，制成膏状。每次服用1到2勺，每日2到3次。
2. 鸡蛋糖。将鸡蛋一个打入碗中，加入适量冰糖，搅拌均匀，加入适量开水，隔水蒸15分钟即可，每日1到2次。3. 梨膏。将新鲜梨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煮至梨烂，取汁加糖煮至浓稠，制成膏状，每次服用1到2勺，每日2到3次。4. 桔梗糖浆。将桔梗30克，白糖适量，加水煮沸，再慢火煮至糖浆呈深褐色。5. 蜂蜜柠檬水。将柠檬一个挤出汁，加入适量蜂蜜，加入适量温水，搅拌均匀，每日饮用1到2次。6. 干姜糖水。将干姜10克捣碎，加入适量冰糖和水，煮沸后慢火煮30分钟，每日饮用1到2次。7. 粉葛糖水。将粉葛适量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冰糖和水，煮沸后慢火煮30分钟，每日饮用1到2次。请注意，以上食疗和偏方仅供参考，如有不适或症状加重，请及时就医。同时也要注意饮食卫生，避免食用生冷、油腻、辛辣等食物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咳嗽食疗和偏方。1. 雪梨膏。将一个雪梨洗净去皮去核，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和适量的冰糖，煮至雪梨软烂，捞出雪梨，将煮好的水倒入另一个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将糖水煮至浓稠状，然后将雪梨和糖水一起打成泥状，取出放入密封罐中备用。每次咳嗽可取适量雪梨膏服用。2. 梨汁蜜糖。将一个洗净去皮去核的梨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的清水煮至软烂，然后捞出梨块，加入适量的蜂蜜搅拌均匀即可。每日早晚空腹各服用1次。3. 菊花蜜糖水。将适量的菊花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煮开，然后将火调至小火煮5分钟，加入适量的蜂蜜搅拌均匀即可，每日可饮用2到3次。4. 橘皮茶。将适量的橘皮洗净切成小块，加入适量的水煮开后转小火煮30分钟即可饮用，每日可饮用2到3次。5. 燕窝蜜糖水。将适量的燕窝泡软后，加入适量的清水煮开，然后加入适量的蜂蜜搅拌均匀即可，每日可饮用1到2次。注意，以上食疗和偏方仅供参考，具体用量和方法需根据个人体质和医嘱来确定。若咳嗽持续或严重，应及时就医。